如果有得拣，我唔会再拣呢条路。如果再咁落去，最后就只有我一个人离开呢个世界。爱一个人系一生一世噶。靓仔有型高材生，仲系英国贵族，都勉强衬得起我嘅。你成日话人类嘅世界冇意思，但喺洛希兰身上，你可以见到人类嘅坚毅执着。我真的很想盡地一煲把細佬命打翻次，我要為我的青春留下烙印。只有洛希男人呢個本事，令到你再次投入呢個世界。多謝。如果你真的覺得咁痛苦嘅話，我會將你冰封，我記得緊。仲有半年。點解係都要逼自己留喺痛苦嘅世界？你唔會明噶啦。你知道心痛流淚的感覺嗎？我是給他做我不會放過你們，要阻止你我會不惜任何代價。人世間最大的痛苦莫過於親眼看著自己最愛的人離開而無能為力。